早，今天是9月16号。为什么选今天这个日子出发？因为最近这几天的黄历，只有今天是一出行的，14、15、17都不一出行，所以我们挑了今天这个日子。而且正好今天我们也是这个月的费用到期，真是无巧不成书啊！收拾基本都收拾完了啊，一会儿再把那个水管收了，就可以出发了。太脏了，来擦擦。今天起的比较早，还不到8点，邻居都没起呢，我还是别用电的了，手摇吧。好了，都接完了，现在就吃个早饭，就可以走了。太阳也出来了，海带汤好厚啊！海带汤、面包，这是金姐昨天卤的牛肉啊，看着不错呀。这宝藏牛肉全是那种黄膘肉，而且挂在那儿啊，巨干，一点水都没有，巨干，就是卖的贵啊。平时我们现在买就是70块钱左右1公斤，他那卖100。我觉得可能拐不出来这个弯儿。昨天晚上本来说是把车扎到这里头，然后再倒出来的，结果我们出去吃饭的功夫来了个车，就停这儿了。走路，出发！嘿嘿。我来给他指挥，看看能不能开出来。前，慢点啊，走，打，这边一点，慢慢打，不着急，再往前，再往前，再往前，慢慢打，再往前，往前，好，好，打，对，你看帮我看后边啊，行，走，转，打死转就行了，走，停，看啊，走，哎，不行，稍微往往后倒一点，好，再往后来一点，再来一点，好，再来，打死，好，过来了，你看后边，走，前面还有个墙，还得再来点儿，就原地倒回去，倒，回方向，回，好，再来，打死的往前面走，好，你看着后面别蹭到那边墙，走，哎，不行，还得再来点，回一下方向，回一下方向，哎，对，别倒，回，好，走，打死，好，走，好，停，我看看后边啊，这边已经过去了，来，走啊，走，那边已经过去了，走吧，走，回方向，哎，打正就行了，走，哦，好，就停这儿吧。
打点气，它这个轮胎有点亏气啊。但它这个轮胎就是450，我的是475最大，是吧？最多承重900公斤，我那是1030，好像是1000多。走吧，周周再见。再见，吴老。哎，一会儿把营地费转你啊，哈，早上起来忘了，转你。哇，好，拜拜啊。好，再见啊。好嘞。好了，上高速了啊，现在是9点26分。走，后边。今天要跑490公里，到云南的最后一个服务区龙流。龙流以前是有个营地的，在那个服务区，但是好像现在这个水电都没有了，但是场地还在，所以差不多今天跑500公里，我们就歇着了。明天呢留个100多公里吧，啊，明天起来晃晃悠悠就到了，啊，到我们的第一站。华山服务区啊，其实我们也可以一天跑到华山服务区的，但是吧，我老觉得出来一趟旅游不住个服务区，感觉对这趟旅游不是很尊重，缺乏一点尊重，所以我还是觉得应该在服务区住一晚。我发现这个行李包装上以后的油耗反而降低了，现在13.7个油。它这个可能是车身前面高了以后，阻挡了一部分风啊，这个后面那个受的风阻就小了很多，估计是这个原因啊。这挺好啊。原来这个拖这个车差不多得15个多油，16个油，现在只要13个油，13.7啊。再跑没准还能再降一降。到彭浦服务区了，这儿。跑了3个小时啊，跑了200公里，现在12点半。这么小啊？记错了吧？不是这个彭浦。有可能，我印象当中我来了。那边吧。在这。要不停这儿啊？也有可能。这没来过。这也太小了，这个。记错了，是普彭，不是彭浦。这个服务区太小了。我记得普彭是有房车营地的嘛，所以我就说特意在这儿休息。我记错了。再往前走一个吧，一路江看看吧。反正也不大。是吧？我感觉。谁知道呢？还有3个充电桩呢，搞不好比这个大。本来我们说停到大车区的，保安不让，非让我们停在这儿。非得让我们横着停，行吧。今天中午吃米皮，这米皮还挺好吃的。保质期只有10天，我临走的前一天才到。自己可以加点香菜呀，加点黄瓜丝啊，什么豆芽啊，都不用任何加工，直接就能吃。不用热，他也不让你放冰箱，必须常温保存。哎呀，虽然说不如那个现场吃的那种，但是我觉得可以达到80%的那个口感，已经不错的了。觉得能快递能吃到这个东西，而且味道还这个，我已经很满意了。哇，好了吗？好，哈，配上酱牛肉，完美。你看，它怎么能做到保质期10天？口感还这么 Q 弹？真空嘛，真空会延长一些保质期的。然后还不允许你放冰箱。放冰箱可能变硬了吧？要是一放冰箱，对，就变硬。你这看上去也挺干净啊。我这肉后来这些不太好切，我就七头八脑的。给你来根。不要，我有。欣然接受。口嫌体正。这一年也不用2回空调的，再用它还吹个冷气了，现在
它不吹了，它现在吹热气。刚才去那个服务区的那个维修站，他说他修不了，他说没有氟利昂，加不了，我只能去下一个服务区了。本来说在这儿休息的，下个服务区看看，看能不能换。刚才问了一下服务区的这个管理员，他说在镇上这儿能修，服务区都修不了，这种换氟利昂的活儿他们干不了，没有东西。我要从前面那个收费口下去，然后到镇上修完了，我再从那边绕，我再绕回来。您已偏航，我现已为您重新规划路线。我现在下高速，前面就是平远县，县城里估计应该是有修车的吧？可能是不是缺氟了？我2年前加过一次了。缺氟不可能，一般情况下很少会缺氟的。那怎么回事？没有，没有任何变化。这个玩意儿不应该掰过去吗？我看都在 off 档上。关闭的。哦。这个插上去它要有压力。没有。没有是不是就是没有东西里边？他说一点都没有了，为什么会这样呢？难道是漏了啊？没修了，没有配件，还要从昆明发，还不一定有货，可能还要，他说挺麻烦的，要等2、3天。想想我还是算了吧，我还是先开到华山服务区，我在华山服务区旁边那个从左市，在那儿修吧。我们住在营地里面，把车开下去修一修，我觉得还靠谱。要不然在这儿，是吧？那个金姐他们还跟我们一块儿，算了，我们坚持坚持。没有空调，我们也能坚持。刚才上高速，一不小心走错了个口，这一下绕了将近100公里，98公里。哎，我的天哪！今天走不了了，现在都4点50了，我还有7.4公里到那个平远街服务区，也就是到了5点了。5点，今天就这么着吧。明天不行，早点走。接着走呗，行吧。这样走。明天要不太多了，也不知道明天什么天气。啊，如果明天出太阳的话，就有点遭罪了。啊，行，要不然就只能走。摩托变单车。刷。看，哎，看看我们的窗户，空调不是没修好吗？就一直开着窗子了，还好我们有这么一个纱，要不然那个风直接吹脸上，有点受不了。后面也开着，要不然狗太热了，救一命啊！要是没有纱窗的话，风直接吹脸上挺痛苦的，是吧，司机同志？累坏了今天。还行吧，没什么累，我们还敢喊累呢。黑灯瞎火的，终于是到了龙流了。今天算是怎么说呢？达成预定的目标。我今天多跑了100公里，实际上是490公里，但我跑了590公里。啊，这边有一个房车营地，但是它里面没有什么东西啊，就是水电都没有。他让我们停在这儿，停在这儿也挺好的。好吧，明儿见了。